欢迎来到电影试片室。5个女子到澳洲郊外远足，只有4个回来。今天为大家点评悬疑片《自然之力》（Force of Nature: The Drive 2》。以下电影画面由 IFC Films 提供。My name's Detective Falk. We're assisting with the search. 5 women got lost out there. Only 4 came back. 澳洲墨尔本的一个警员 Aaron Falk 和他的伙伴到郊外的一个远足区，因为有一组在同一间公司工作的5个女职员，在公司建立员工合作默契的项目下到野外远足，但是只有4个回来。Aaron 必须把握时间，从回来的4人口中了解为什么第5个女子 Alice 会失踪，在森林还没有将她吞噬之前，和地方执法机构合作找回她。但是那4个女子各持其词 ，Aaron 的任务困难加剧。而原来 Alice 也是 Aaron 在这间公司的卧底。Alice 必须为调查白领罪案的 Aaron 提供储存在公司的证据。而在远足期间 ，Alice 顽固的性格也让她得罪众人。但是 Alice 的失踪是否是这4人导致？剧情由3条故事线贯穿，现有的调查工作。倒叙镜头看这组5人在远足期间的冲突，还有另外一个 Aaron 童年远足几乎失去母亲的倒叙情节。不同时间的镜头交叉，观众开始时需要摸索，但后来也加入成为侦探的行列。谁的话可以相信？而对失踪事件负责的应该是谁？电影名称虽然是 The Drive 2， 但是和3年前的首部电影除了警探的角色之外并没有关联，所以不算是续集。在这3段情节当中，远足的5人桥段其实最精彩，他们都有不想参与远足的个别理由。5人之间的勾心斗角本身也可以就是一部电影，而其中又是演 Alice 的 Anna Toth 最突出，纵然她的角色并不是最叫人讨好的。饰演警员的 Eric Bana 再次在这系列的侦探片中演同样的角色，也让观众感觉他过往生活给予他的伤害。Eric Bana 在加深角色的程度方面挑起了观众希望在接下来的影片中再对这个人物有更多的认识与了解。 Out there, nature holds us all to account. 自然之力 Force of Nature: The Drive 2 充满悬疑色彩，满分5分钟得4分，值得强力推荐。电影目前在主要串流平台，例如 Amazon Prime Video、Apple TV、Google Play、YouTube 等出租开映。